车吗？我们今天打算要去清水的高美湿地，但是我们错过了那个金武车站的一班区间车，所以我们现在先坐公车到台中火车站，先换个时间等，然后等坐下一班车。他第一次坐在这边。好，等一下先去台中火车站。好，我们晒晒太阳，好不好？你拿什么玩具？我们现在在西雅图。嗨，我们为什么在这边呢？因为我们错过车子了，所以我们在等下一班1点多的车。然后2个孩子脸臭臭，是因为走一段路，而且又为玩具吵架，反正这是我们的日常。阿姨的餐来了，请介绍一下你的午餐的餐点是什么？法式软发加鲔鱼三明治，然后这杯是榛果烘焙榛果拿铁，但是它是牛奶哦，它没有咖啡因的拿铁。这个是我们的餐点，这个是野莓冰沙，这一个是我的软发那个鸡蛋吐司，好随便。这是小朋友吃的，哇，好大一块，好，开动了。开动啊，对他们喝的是柳橙汁，好。为什么吸不了？因为吸的不够大力。我们现在在1号月台，准备要坐13:01的火车。要吃宝宝。好，好，列车要进站喽。嗨，我们上车了，人很多，小朋友用站的。啊，这样手要伸回来哦，不要抓着。现在在往清水的路上，终于有2个位置让他们住。现在又换车子了，现在是换坐179公车，因为我们已经抵达清水了。好，它是小巴，所以位置好像是少，还好，我们有位置坐。然后一个小朋友自己坐一个位置。阿姨是我们的 Google 大神 ，Google Map 大神。大概半个小时到40分钟，我们就要抵达高美湿地喽。我们抵达高美湿地了，天气很好，好到太阳很大。虽然日头很大，不过既然来了，还是下来走一下吧。阿弟儿，转过来，阿弟，弟儿，你走错边了。这个小子不刚好跑错边了，好好笑。他们现在在看螃蟹，那个洞里面。来，继续大自然探险之旅。白色的比较多，谢谢大家。走没几步路，又开始蹲下来看螃蟹的这个。这里面超多螃蟹。小朋友，你们好像没看过螃蟹一样，这么好奇。来，螃蟹走路，开始。大螃蟹、小螃蟹。走啊，螃蟹走路是很。母蟹跟公蟹，母蟹比较值钱。所以比较大只。继续走，继续走。继续看螃蟹，这条路应该是螃蟹一直看不完的。是，走走停停才能走得长久。不是，我想说你要不要看看其他东西？为什么永远都在螃蟹？好像有什么东西可以看吗？我不知道。来，无敌海景，还有远处的风车。很渴到。发现新事物，这次是找到鱼。今天是上自然课。变壳瓜鸟。今天只能走到这一块，因为前面已经被红线围住了，不能再过去了。所以今天就到此为止。对。在那边劈腿。阿姨为她自己的摄影之路找到了一个方向，她找到这个位置。要放进去。我们现在准备要走去游客活动中心，路程大概10分钟。
阿姨又在拐小孩了。他没吓到，你这次没有拐成功。你跌倒，我在家下面接着你，上得去就下得来。小心，对，很棒。我们的慈母二妈。抵达游客活动中心，这里面有冷气吹，好凉哦，整个人都活起来了。刚刚小白说后面的冰淇淋一球要100，所以他来看挤压冰，挤压冰1只20块。刚刚在里面买的挤压冰，3个人在狂嗑挤压冰。来，阿姨吃什么口味？酸梅口味的哦，美拜哦，好吃，酸酸甜甜的。真的哦。阿弟，你吃什么口味？香槟口味。香槟口味，好吃吗？好吃啊！江你吃什么口味？凤梨。不是吧？你不是百香果？没有，它是凤梨。啊，你换凤梨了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好。就只有妈妈不吃。对。而且妈妈还想要凹。哦，我要吃100块的，我要吃冰淇淋。冰吃完了之后，小朋友在逛一些小饰品。现在要回程，要再坐公车回去清水火车站。现在站牌这边，现在阳光好大哦。你要去哪？好啦，回程了，我们坐上车子了。现在高美湿地人好多，大家都来看夕阳的。好吧，我们就这么的走吧。耶，小帅哥。现在先吃晚餐，因为我们的车子需要到6点半才会来，所以我们5点就回来清水车站，只能先来吃个晚餐。等候时间，然后我们今天吃的是6扇门。金额的话，我们4个人总共吃这个金额，这个。剩的自助饭，有饮料，有爆米花，有饭，然后有冰淇淋。阿姨，你的火锅是吃什么？番茄。小番茄。小红番茄锅，阿姨在偷看。番茄锅，番茄锅，对，番茄在这边。对，好。然后它的肉是有加量的，对，无肉不欢。是。我吃的是起司牛奶锅，有肉加。对，我也是肉加量。哇，你快吃完咯，厉害！吃完6扇门，我们来买了一间排队排的很夸张的华德莱111茶。我们刚有先打电话，预约要喝的东西，现在直接过来拿。小梅正在拿她就是小梅。我们现在是坐公车回台中火车站，因为我们赶不上火车。现在我们要坐1个多小时的车。哈，就先这样子吧。我们要晚上了。嘿。